个礼拜我想来讲一些关于电动车的这个传动啊，还有控制方面的一些 topics。我在哪里啊？自强基金会，我曾经有开过9个小时的电动车的课程哦。那这是 topic， 这个 Design and Control Powertrain Systems in Modern Electric and Hybrid Electric Vehicles， 就是电动车还有混成车啊，混合动力车它的传动系统的设计跟控制哦。我在那边有开了9个小时的课。那我觉得这些知识应该对动机系的学生蛮有用的哦，因为我们在每个课程里面都是在学某一种特别的机械哦，那比较少有机会去看这个系统的设计。好，在课里面我们讲这个车子的推进啊、刹车啊、电动车的架构，还有它的这个传动的设计跟控制。不过在9小时，我们剩下最后礼拜3小时，所以我大概只会 cover 这个顶多一半的内容哦。那就是让大家有个概念，有这些观念，我觉得应该对你们蛮有帮助的哦。因为最近的科技的这些演进，还有最近这些产业的焦点，在这种绿能车辆很重要哦。很多车子现在都是 hybrid， 对不对？那 Tesla 的电动车也出来了。那各位知道我们动机系最早是怎么样成名的吗？因为我们是最早做出电动车的。哦，那事实上我们也蛮多系友在做这方面的这个在这个产业都我们有蛮多系友的哈。那他也常常跟我要人。哦，那所以如果你走的是这个电动马达这一块，你不妨可以考虑。以后往这个绿能的产业这边，绿能的车辆、绿能的机械这边去发展，当然我们这门课只是入门的课，入门的课是 entry 的，入门的课。那后面你不要学完这门课好像很厉害，一点都不厉害，这门课你现在想想，这门课跟我们控制系统好像没什么关系，对不对？我们这边怎么都没有 transfer function。那怎么都没有 control 什么原因你知道吗？原因是因为电动机械这个领域实在是太大了，你一下子跳到动态的东西，会把你们淹没。动态就是微分方程，为什么会有转移函数？转移函数怎么来的？是从什么？微分方程来的，对不对？你要描述这个系统的动态输入到输出的关系，你需要微分方程，微分方程把它做 Laplace 就是它的 transfer function，那你有 transfer function， 你有输入有输出，你就可以想办法去做回收，改进它的性能。OK， 那我们这门课为什么都没有 transfer function？ 为什么都没有动态？为什么？牛顿说什么 ？sigma F 等于什么？ma 对，如果机械系统的话，可以吗？可以吗？那我们这边在考虑的状况呢，都是什么？系统在什么？要么是不动，要么是怎么样？什么时候这一项会没有？等速，要么系统不动，要么系统稳定的在移动或者稳定的在旋转，所以我们在这门课里面都是代数方程式，我们在研究的都是 sigma F 等于0，就是研究这个 F 怎么产生的，在稳态或是在静态的时候，这个 F 怎么产生的，它跟这个电压啊、跟这个转速啊什么有什么关系？可以吗？可以吗？所以为什么我们这门课没有谈到这些转移函数？因为我们考虑的是稳态、静态。那这个是电的部分，那如果是这个是机械部分，那有电的部分的话，会有电流的动态或电压的动态，我们这边也不考虑。我们这些假设是稳态，所以因为这个电的动态如果在稳态交流的稳态的话，我们就用什么东西来做分析？
用什么？在电路学，如果是这个稳定的，而且是交流的，我们会用什么东西来做分析？用什么 ？Phasor 嘛，对不对？因为我们就用 Phasor 来做分析，所以这个都是稳态。所以我们这门课都没有动态的issue。啊，这观点很重要啊！你们在大学在学习的过程，随着到了大3、大4，你们要开始想一想，每一门课之间的关联性是什么？为什么我们在控制系统讲圈出方程，在电动机械我们就不讲了？啊，我们不是不讲，是因为你们深度还不够，程度还不够，在别的课叫电机控制里面就会讲这个东西。了解？好，这场电机控制。你要去控制，你还要有一个驱动器啊，你还要再去学习这个功率电子学，怎么去设计这个驱动器。哦，你控制系统那个 U 怎么灌到你的马达？哦，你不是说有个 U 就可以？啊，你怎么灌到你的马达？而且你要随意的调整。哦，在你们控一的实验里面，就用电晶体嘛来当做一个驱动器，对不对？哦，可是比较复杂的3项的电路，3项的这个马达发电机，我们怎么样去透过这些功率元件来做成这个驱动器？啊，所以你在考虑电机控制的同时，你就要想说，这个它的功率电子，它的一个功率电子电路要怎么样设计？好，那另外一支就是，某马达怎么样设计的比较它的效率比较高？好，所以真的要往这个领域发展，这样至少还有3门课，啊，至少还有3门课，啊，一门课就是这个电机控制，一门课就是这个 power electronics， 功率的东西，那另外一门课就是马达的设计，这3门课，这一部分你要掌握如果你能够把这4门课学得很好，你就有专业技能，以后出去就是一个独当一面的工程师。是吧？然后我们这门课只是 entry 入门而已那它跟你们其他的课程实际上都是有关联性的，跟系统动态分析、跟控1、跟控2，这个都是有关联性的。你们现在可能看不出来可是未来有机会学到比较深入的课程，你就会发现这些关联性都是在的。那总而言之一句话，你大学学的课程并不是一块一块独立的。它之间都是有一些脉络的关系，尽管你在刚开始在学习的时候，因为程度不够，看得不够广，你没有办法连接这个脉络。可是到了大3、大4，要开始要把这个脉络要把它整合起来。这些知识在你的头脑里面不是一块一块的东西，而是一整片的东西。它可以从 A， 然后一路的这样子连接到 C， 到 Z。这个是学习，我觉得是一个很重要的那到最后你会发现，我大学没有学什么东西，因为你都把它整在一起了。你学这个东西道理都是一贯的。当你把它都整起来之后，你就发现，好像就只有几个定理嘛，牛顿、麦斯威尔、克西霍夫，好像就这几个方程式。所以常常有他发现说，真的你去工作，用什么知识就够了，你知道吗？需要念到博士吗？不需要。大学的知识就非常非常好用。像大学毕业，你那个施力的面积蛮大的所以毕业的时候那个压力不会很大，可是那个面积很大。那念到博士班就相当于是你力量一样，可是那个面积很小，把针戳进去，这压力就很大。F 除以 A 等于 P 嘛，那面积很小，所以你念的东西你就越来越专，那个面积就越来越小。所以产生出来压力就越来越大，可是它涵盖的面就不够广。大学的阶段要学习，就是要把这个 A 这个面积要让它够广，面积要够广，就是要把这些知识都把它怎么样统合起来，它才会是一块的面积。如果你没有把它统合起来，一块一片一片，那没有用，随便考你一个你都倒了。所以有些人说，那大学里面不用学很多，可是要把它学通。要把它学的东西要能够用出来，那就非常非常的厉害。
我也是过来人啊，我也有这种疑惑、哦，为何而战？为谁而战？我学那么多东西干嘛？这个又用不出来，又不知道怎么用啊、那用不出来，不知道怎么用，是你们第一个没有这个功力太浅，哦，没有人教你，或是自己没有努力去学习，把知识做融会贯通，啊，那不知道用在哪里，有时候是没有机会把它用出来。所以念硕士就是要干嘛？就是在学习把这些知识能够把它运用出来。那这个 animation 是，我们这边一样要感谢这个 University of Minnesota 的教授哈，他提供了这个 animation。这个像图，哦，那黑色是输入的电压，同步马达还记得吗？好，赶快把头脑里面那个同步马达的电路模型把它叫出来。黑色是什么？电压。然后呢，这个红色是电流。好，那E是什么？感应电动势。好，那这个绿色是什么？是同步电抗上面的相电压。了解？所以蓝色加上绿色会等于黑色，这是什么定理？这什么定律？克西霍夫电压定律。对，那这个图形表示什么意思？你看这个蓝色的部分，它的垂直的截距、垂直的投影固定了，对不对？那红色的部分，它的水平投影固定了，这代表什么意思？这个马达是在什么样的状况之下操作？定功率，对不对？那什么东西在改变？什么东西在改变 ？I 的改 I 是原因还是结果？啊？电流是原因还是结果？结果，你不能说 I 在改变呢，你不能说结果在改变，你要说什么原因？什么原因？什么东西在改变？啊？E 为什么在改变 ？E 为什么可以变？啊？因为磁场电流嘛，对不对？磁场电流在变的话，这个就导致这个 E 的长度在变。那你发现说，它这个从这个感应电动势从小变到大的话，它的在同样一个功率之下，它的相位呢会从落后到领先，对不对？对不对？它相位角，哦，相位角就是红色跟黑色之间的什么夹角。那而且这个电流它的长度会怎么样？刚开始很长，然后再越来越短，然后之后呢，最短的时候是几度？0度，对不对？然后之后呢，又变长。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讲的这个 V curve， 啊，电动机的 V curve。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这样就很清楚吧？很清楚哈。好，各位看一下，这个是这个又是什么样的状况？什么东西在变？什么东西在变？负载在变，或是输出这个功率在变。好，当负载在变的话，所以它这个投影都越来越大，对不对？好，所以一刚开始如果没，所以黑色跟蓝色之间的角度叫做什么？叫做什么？内角或是转矩角，对不对？那这个德尔塔会随着功率的增加会怎么样？变大，对不对？而且是往这个E是落后的，对不对？会变大。好，那所以这边可以画出一个功率对德尔塔之间的关系，了解？好，功率对德尔塔的关系。这边就是关于我们在同步马达的时候看到的一些物理现象，有没有问题？V curve为什么10公率是0的时候会变线性 ？V curve 10公率是0的时候，为什么会变成线性的？好问题，你这样想嘛，是不是？这是 IF。这边是 IA， 是不是？所以你改变 IF 是改变这个 EA 的长度，对不对？不行，我再讲了就讲出答案了。
而且这个斜率有什么意义？你想一下。事实上我考试也可以考一个，我让你画，求出这个函数关系。我可以考一个，我就像刚刚那个 P 那个，我也可以考一个这两个之间函数关系，我可以要你把它导出来。那个答案都在项图里面。好，想一下。好，那我们继续再来回来看这个感应马达。那感应马达几个重点。那感应马达的这个重要的关系是 omega m 等于什么 P2 的 omega s 减 omega r。可以。好，那如果把这个像从这个 omega s 我可以算出它的什么同步转速嘛，对不对？好，这个 omega s 你在定子这边所用的这个电频率，根据它有几级，我就可以算出它的同步转速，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可以。60赫兹2级的话，同步转速是多少？几个 RPM？3600 RPM， 可以吗？可以吗？好，所以这个 NS 代表的是同步转速。如果转子转到同步转速的时候，有没有扭力？还有没有扭力？没有。好，那 NM 代表的是它实际的转速。好，那实际的转速，这个可能比同步转速高，可能比同步转速低，也可能刚好等于同步转速。好，那如果我们把实际的转速，同步转速减掉实际的转速，除以同步转速，你得到的比值叫做它的华差比。叫它华差比。那这个怎么想象？当一个感应马达呢，如果你给它通电，那没有负载，它就开始加速，对不对？一路加速到什么转速？同步转速。对，它就比如转3600 RPM 那个转。那想象一下，如果你加一个负载的话，它转速就怎么样？升高、降低、降低，对不对？那降低相当于是你滑掉了，从同步转速这边滑掉了，它有一个转速差。了解？你外面带动的磁场是3600 RPM， 可是你为了要产生这个扭力，所以你产生的你真正的转速可能是1800，从3600滑这个有一个滑差滑到1800，可以吗？可以吗？好，所以这个比值叫做华差比。这个叫华差比。好，那从这个华差比的定义，我们可以得到的是，这个华差等于1的时候是什么？这时候什么情形？有没有在转？没有在转。华差等于0的时候是什么？同步转速。对，好，那这个 omega r 是什么东西 ？omega r 是什么东西？转子上面的什么电频率，可不可以？那转子上面的电频率跟定子的电频率之間的关联性是什么呢？当然你可以从这个字去算，对不对？那可是如果我定义了这个华差的话，如果有华差已知，这两者之间的关系会差一个什么 ？s， 要写小 s s， 为什么？因为如果华差等于1的时候，相当于是转子不动，对不对？对。那转子不动的话，定子的电频率直接就感应到定子的电直接就感应到转子嘛，转子上面电频率就等于
定值的电频率，有没有问题 ？S 等于1的时候，这两个一样，是不是？那 S 等于0的时候没有华差，对不对？所以转子是跟定值的磁场是同步的嘛？所以转子的线圈有没有办法看到变化的磁场？没有，所以这时候欧米伽要等于多少？0嘛，了解？好，所以这个关系，好，各位也要把它记起来。转子上面的电频率，哦，是跟华差成正比的。华差越大，这个频率呢就越接近定值的频率，要把它记起来。当然，如果是用赫兹来写的话，这边就变成 FR 等于 S 的，FS，OK， 好，把它记起来，记久了就变成你的本能反应。